功夫，那有这个句话有点叫外力进国皮了，内力可以起了。哎，说的是各式各样功夫你都接触过的嘞啊，三山六马的都跑过的嘞。那么不猜从上你自己的功夫啊会练得更加好。那么你有没有听到过一种叫铁弹功？这个铁弹功就是这个牙身特别厉害，啪啪啪，人家随便这个铁他都没事体了。地高的一个几块铁饼加大弄来一个263斤，我们请来了以前节目里向介绍过的张伯张师傅，武吉有弱人气功一流，让他来试试看。试一下啊，全力啊，全力。不好弄的，不好弄，不好弄的，抬不起来的。张师傅拎不起，让这个戴眼镜人死气漏漏的帮师傅来试个试。帮师傅也不生为了快往这一步，这一步里向坠了两个桃树，他把这个桃树掏了铁饼高的，再开始运气。几次深呼吸之后，帮师傅把腿一蹬直，263斤的铁饼举着起来的，我能给建议晃荡。我们这个衣服能不能稍微拉起来给咱们看一下？这个腰部能不能再看一下？这个可以，不是在腰部的啊，不是在腰部，不是在腰部的。表演搞得来，帮师傅从裆部接了了这一块往这一步，人虽然没这个特别地方，就打了两个普通的劲儿。帮师傅功夫开开已经没厉害的，不过其实他就练了两年。旁边是他的师傅李师傅，我不认，搿门铁弹功是屋里向做落来的。李师傅的肌肉更加牛，几百斤的铁饼根本不说啥西，他好拉动五吨重的卡锤嘞。我们是练排打的，练排打要用的。这个才是排打的。布套里向装来动的是两个实心铅球。李师傅说，搿套力气起码每天要半个钟的以上。铅球换高的，我要用铁棍儿。其实，这套方法就是跟三大里向的抗击打训练一样的，到底多少杠大，再想请武吉友的师傅来试试看。撩阴腿呢，就是在击击当中比较，狠毒的一种腿法，它是专门击打人的裆部的。啊，今天我来试试。哎呀，看看都有点慌兮兮，但是被贴的李师傅好像一点事体也没。他说，这门功夫从他家族谱高头来看，历史就有好几百年。以前古人打仗，以名不名，所以这个出眼睛物资啊，贴人家裆部啊，为了活命，桌上高头随便是个野山来找食都有人用。所以桌面有人来动练这个铁弹功，为了抵抗横遭。那么到这么还有必要练这门功夫吗？李师傅说的嘞，练垂钓跟铁裆抗击打，这是铁裆功的一种外在因素，真正的练技还是要从内在练起，加上外在调理的。我是做 IT 的啊，就是现在还在做的 IT。我现在今年41了，对吧？走下坡路，肯定每个男人走下坡路都是必然，女人走下坡路也是必然的，一定是脾胃、心肝、脾胃肾同时给调理，调理好之后，咱们气血充盈。只能说中华武术博大精深，不过要提醒一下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，人家经过全面训练的，都冒着那些动作，万万不可是随便模仿啊。